Twice 推新单曲，周子瑜在里头造型多变，展现不同风格。拿着手机自拍复古的 MV 画面，周子瑜看来是闪闪动人，但仔细一看，哎，这个好像不是子瑜本人。And I'm gonna take a darker brown shadow and sort of go around the corners of the bottom of the eyes. 原来他不是周子瑜，而是在网络上仿妆周子瑜的部落客 Sunny， 先画底妆，再画眉毛，最重要的是仔细勾勒眼妆，重点就是眼神要像周子瑜一样超放电，最后再画上桃红色口红，一笔一画，网友直呼实在太神奇了。玩妆的 Sunny 还逗趣的模仿周子瑜跳 Cheer Up， 模仿好几次，虽然还笑场，不过神韵跟周子瑜根本已经有90%的相似度。好笑是谁啊？不止周子瑜，部落客仿妆明星变得超流行，一样是人气超高的泫雅也成了部落客们仿妆的对象，红唇搭配烟熏妆，实在让人傻傻分不清。Makeup color 도많은변화가있는데요좀不仅是明星的一举一动受到大家的瞩目，现在就连妆容也意外让粉丝争相模仿。记者郭先阳、罗怡景台北报道。